蓝莓一脸无奈呀，别喂了，给他们弄点饭吃吧，好吧。现在基本白天都不吃奶了，白天晚上中午三顿羊奶加肉，然后拌点猫粮。大宝，在这找啥呢？那不喂了，蓝莓。大宝啊，下来吧，又是吃肉了。肉都煮好了，你肚子饿啦？刚才不是刚吃过，挺闻见我煮肉了，是不是啊？你闻到我煮肉了，一会儿就拿来了啊。吃两口就睡了。好啦，肉来了，快吃肉，吃肉了，吃肉了，快！让你。蓝莓，你看着。没有你的，等一会儿啊，不够吃，去别地方抢了。别去抢人家的，你快管着点儿。小汤圆，你的吃完了不能抢啊。坐下。别邋遢，别邋遢。没，大家都吃完了。小汤圆，可霸道了。人家嘴里抢，哎呦。那脚奶都伸水里了，看来多淘气，没有吃尽兴。马上给你冲奶啊，冲点奶粉，再泡点猫粮。肉不能吃那么多，不消化。奶来啦，没有吃饱再吃奶啦。胖虎啊，分均匀点，不许偏向。一人一个啊，胖虎啊。胖虎，你是馋了吗你？胖虎想着我的肉哪儿去了，找呢。吃肉肉来，来过来，我叫不动你，这小姐姐叫。来，你看你看，哎呦，把那个笼子打开，小姐姐一叫就好了，别给她吃纯肉，等会儿给她稍微拌点猫粮。吃一根，吃一根。你看这个头晃的呀。妹妹是我的呢，给你吃个细细的，大的你嚼不了。谁嚼不了？人家都是成毛了。嗯，大宝吃肉了，大宝，来，宝，大宝，等会儿弄猫粮。等会儿给他拌点，再拌点罐头。胖虎，你看胖虎，我的呢？最后一个，给你弄点猫粮。正在拌着猫粮吃，正吃都吃没了。还行，这几个小家伙还挺遵守纪律的。